为了栽培艺术新人，找出后一个艺术明星，台南市举办新艺奖来推广，一办就是十档。为了庆祝十档有成，今年特别以树内秘密作为主题，规划十位得主的作品，并邀请历届得奖的艺术家，分别在台南市十位艺廊同步展开。那新艺奖一直是给年轻艺术家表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艺术平台。那这十年来参与新艺奖的艺术家总共有将近2500位，那得奖的大概有130位。那这些得奖的艺术家其实透过新艺奖让很多的业界能够看见他们。那其实我们十年来这样子的一个调查也发现，这些艺术家其实在国内外都有更好的一个发展。那今年是第十届的新艺奖，所以我们也把这十年来所努力的重新去做了一些检视。为了见证受台南新艺奖肯定所诞生的艺术新人，因的成长以及同步要开展的台南艺术博览会，市长吴伟添八号亲自出席记者会来宣传，邀请民众来一抓台南艺术的小旅行。我们从新艺奖方面看到了许多年轻的艺术工作者一直投入，这里是让人家非常感谢而且感动的，因为在现今很现实的社会里面，很多人都比较从事在现实角度上比较容易获利的工作，在艺术工作的人从事艺术工作的人需要长期忍受寂寞忍受孤独忍受这个社会上许多的包括家人的压力，因此我们特别谢谢新艺奖能够一直鼓励年轻人，我们也愿意投入更多的资源跟预算来让新艺奖的年轻艺术工作者得到鼓励。那今年的这个许多作品又比往年更多那我们很感谢文化局，感谢许许多多对于艺术工作投入的前辈。过去十年，台南艺术的发展透过新艺奖的规划，甲台南在地艺廊以及艺术空间的陆续成立，拢密切相关。规划展览的教授林平就强调，正是艺术家甲多元化艺廊之间所产生特别的力量。这样子的一种多样性的画廊体系呢，它有一点点在回应我讲的1/3的森林的这本书里面的那个女性的生态学家，她特别提了一个女性的诗人，大家都认识的 Virginia Woolf， 她有一本最有名的书，就是《自己的房间》。她的那个《自己的房间》里面说的，就是说女性一定要有经济的支撑力，她才能够在自己的房间里面成长。所以我想，经济力其实是我们在画廊生态里面非常重要，产业力本身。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这十个画廊就扮演了十个自己的房间，而这十个自己的房间呢，每一间都有它自己独特的力量，以至于呢，它可以帮助艺术家进一步的去发展。第十届展览3月10号开始，到4月10号为止，做回来感受台南市艺术生态成长。台南新闻，郭文吉和乔邦采访报道。